法式果子面包，韩国呀果子法式吐司，韩国另个泡派。哇塞，也都点心真紧可以来东享饮食。不过做乜嘅遐嘅时间啊，我哋嘅看书咯，因为啊，我天公日愛同我嘅姊妹排呢出去野餐。韓國阿 Q 妹愛好煮菜，嗰時搭擺出去野餐嘅就就講阿 Q 妹唔會煮菜嘅甜點心，有種好複雜嘅就搞不易了。嗰時我搭擺出去當飯都幾上手嚟，我做乜嘅種種嘅滿足嘅就好，嘅就當到鹹啲冇啊。嗰時候我一下就啲嘅想，我來做呀塔類啊、派類嘅東西，唔過要知道呢種有地會複雜。嗰時我想到講好冰箱有嘅冷凍起酥皮，用安樣嘅起酥皮啊，就做得來做出派類嘅東西哦。韓國我愛來做兩種口味，一種係菱角派，另外一種係杏仁千層派。唔係我啲嘅講哦，阿權妹做嘅呀菱角醬真然係非常嘅好食，無數都會買嘅哦。嗰時繼續來看啊，愛做呀兩項愛準備按到乜嘅材料。好，當然你會想到講好呀，起酥皮，生來係乜嘅東西？其實呀，起酥皮，那我哋咧名嘅有很多冷凍派皮，就係冷凍隻皮嘅牛排，講是牛排嘅時節啦，會有乜嘅湯？嘿，酥皮牛湯，嘅酥皮牛湯當個嘅酥皮就係按佢每日愛用嘅材料哦。簡單槍就係用來做酥皮牛湯嘅酥皮，然後佢開過以後，佢還會切韓國一層一層一層，就像嘅千層派咁樣。故所佢每日就係愛來用呀起酥皮來做料理哦。我先來準備呀，愛做呀菱角派嘅，菱角派就按樣切細分，就切一紮甜絲。先攞佢放到配上啲度，先配一下，好，我記得我先配一下。佢將會有一天嘅熟度，有一些嘅熟以後，再個攞人嘅菱角醬放上去。好，先拿個去配上180度，韓國差唔多10分鐘嘅時間。好，一段時間就做得先來準備人嘅菱角醬，菱角洗好以後，平時泡太落皮中的留得皮有皮嘅營養。好，攞佢切開，韓國啲度嘅心，攞佢削剔。好，攞佢切細細啲嘅。好，切細細啲嘅，安尼。放落去，配上點了。撒下來後，因為甜甜撈檸檬水，撈佢釀上去，按用幾張唔好溶化，因為菱角溶化嘅時間會變黃，會變糊。做啲撈檸檬水，釀上去。好，撒下來後，然後嫩油我撈佢切細細啲，因為等下我去米煲，故所以撈佢切下細啲就會。好，放落去。接下來係按呢葡萄乾就得撈佢放一絲絲咧，上去葡萄乾。再過來啊，因為有葡萄乾，韓國呢係本牙好姊妹食咧，故所我用料全部就都出本，用不按嚟講呢，因為我到地步愛加一啲啲嘅 whisky，愛加一絲絲嘅酒。
啊，个迄个雅布卡吼，无威士忌无酒，其实吼酒唔是噶，咩无相干。不过迄个雅布卡有上冲的，比如讲像白兰地呀，也系讲嘛个橙酒啊、莱姆酒，亚的东西其实就做得来加落去哦，有意思是咧成熟风味吼，太颜色的口味啦，然后倒落去，好。对，一滴滴酒过后，你就做得来加肉桂粉来调味一下。好诶，以后你就做得老呀另个酱，不用到呀米包炉底度去米包3分钟的时间。用差唔多中高温的温度米包3分钟。好派皮令果肉桂哦，头，你冇加到痛啦！哎呦，哎呀，先去拿去拿出来，再个补加一下。哎呀，真竟系冇加到完全甜不用甜呢！哎呀，大家就弟妹煮菜依家会发生安样嘅事情，唔过冇相关，因为呀东西全部就系爱加到呀降低度，故所一下这个补加咪系做得嚟哦，一下来老糖加下去，做得下甜啲嘅，因为系甜点啊，当然会是下甜啲嘅咯。好。糖加落去，再个捞起搅搅啊，搅搅啊，好，加起糖过后啊，再个捞起送转去米包炉，再个米包一下本糖溶脱，等下就做得继续来做其他嘅很咸嘅口味哦。好。再个米包一下，好，刚好好，又不用到也配上底度，先配个那派皮呀。其实大家做得看一下，已经配好去有蓬蓬的感觉，基本上係扁扁的一块，不过也係因为配过後，佢就會變到有一些的蓬蓬，也就係等下我會加另個種的派皮哦。接下來我愛來教大家來做另外一個口味係杏仁千層派。杏仁千層派後，蛋糕就愛先有酥皮，酥皮蛋糕會有冰呀卵拍筍，故所以下愛教大家來冰卵拍筍。也係愛啲特殊嘅材料行站買嘢到嘅糖粉，唔係一般嘅砂糖哦，愛用糖粉，糖粉然後佢冰到卵拍啲度。冰落去，差唔多1比1按樣嘅比例，然後佢攪攪啊，攪勻，好，卵拍好，攪好以後就先冰得，一下我來做呀起酥皮佢本身吼帶下係切長條嘅樣嘅，故所起酥皮先對半切，然後再過來切按樣一條一條長長嘅。長長嘅，好，長長嘅，切好以後就做得撈佢冰到呢烤盤蛋糕，好，一下就做得撈家下攪好嘅卵泡鬆，撈佢裹到蛋糕，攪完過後就做得來裹上去。用呀，然後佢搓上去，好，裹一層，用上去，裹上去，好，裹上去以後，呀，咪係啲攞杯買嘢杏仁糕就會做得落去醃得會上去，像安尼。好，杏仁糕醃好誒，以後啊，呢另個將咪好了，就叫去撈佢拿過來。哇！好，都香呢，還有睇到唔但像另個嘅香味啊，韓國嘅味
whisky 的香味啊，全部就变到。好，然后就来捞我嘅菱角酱，然后佢冰到我嘅家下先配过一边的派皮蛋糕。搁得先捞一派皮小口的浸一下，浸变一丝丝嘞。安尼等下菱角嘅酱汁有空间，就得冰上去。先捞佢浸一下，浸好以后就做得了菱角酱冰上去了。哦，按样非常高级的点心就做好了，一下捞佢冰到派上低度，本佢派差唔多5到10分钟。好，180度，10分钟的时间。好，等配好就做得了。哇，看起来就系当电影下本人有嘅。小5时的点心哦，古时候一下老几冰到盘内烘以后，下面就得老几腌掉的糖粉，腌上去，哇，像老些样的安定一下，好，也看起来就真係非常嘅好食，我得唔得我來食咧？唔過好，我我先來翕相先傳俾我嘅姊妹盤本，佢就看一下，雖然有幾上顏色咧。好，真嘅，看像呀，雖然吼有一些咧冇空間，有一些咧本人會皮嘅感覺。唔過我一下幾件得唔得到，上個來食咧，姊妹盤排水好，阿喬問我自家做，我就自家先食一下了。咁好食呢！哇，又有一些些酥酥，又有一些些甜甜，还有黑影的蜜桃。我来另一个跟小朋友。